雙兔傑在同一條繩上面做出一個正手圈和一個反手圈，將反手圈放在正手圈上面令它們重疊，最後套入柱狀的物件收緊繩圈和整理好繩，咁雙兔結就完成啦。雙兔結用繩喺柱上面翹一個圈，並且將繩頭放喺繩身上面形成一個交叉，然後順勢將繩頭放入繩身下面，最後反方向拉緊繩索，保持兩個繩圈的繩索上下平排，咁雙兔結就完成了。